各位朋友你好，我是颜仁吉颜神父。今天我们要谈的是常年期第二十周的主日，常年期第二十周的主日。那今天的福音啊，若望福音的第六章，还是叫做生命之粮的主题。生命之粮的主题是我们基督徒的信仰当中的一个，我们讲是一个高峰的意思哈。高峰的意思就是说最重要的一件事情，怎么说呢？我们每天饿了要吃嘛哈，精神生命，这个叫做信仰的生命，也会饿，也会软弱，也会碰到挫折。这个时候，生命之粮是我们的食物，所以耶稣是我们的生命之粮。这边所写的，我是从天上降下来的生命之粮，谁如果吃了这个食粮，要永远的生活。天主所赐的食粮就是他的肉哈，是我们的具体的在面饼啊、酒的象征当中啊。活生生的体会到耶稣基督是我们的生命食粮，是我们生命的饮料了哈。那基督徒的信仰里面，我说在天主教的礼仪安排三年嘛哈，三年的不同的福音如同导游一样引导我们认识耶稣基督。那我们的礼仪年的高峰呢，圣诞节新的生命，复活节经过苦难死亡，体验一个人可以转变，人绝对不是永远活在一个状况当中，人是经过苦难得到教训，经过挫折得到教训，经过自己生命当中许多不如意的事情，学会事情，然后过一个基督徒复活的生命嘛哈。那常年期第二十周，常年期日常生活当中，上一周我们的读经二，保罗中途至俄弗所人书里面所描写的，叫我们不要常常用生气的态度，很毒辣的态度跟别人来往哈，生气毒辣，好像按自己的私欲生活哈。这都是劝勉在生活当中，日常生活当中我们要怎么样过日子嘛啊，怨恨别人，愤怒，争吵，毁谤，哈，都是邪恶的样子，走到邪恶的方向了。那今天的这个二十周的这个主日里面，第二篇是读经，哈，就很有意思，讲我们不要醉酒，哈，人醉酒的时候就使人淫乱了嘛哈，我们讲酒后失常了。那这段圣经讲说，千万要观察，细心观察自己的生活，基督徒要做一个我们讲做惊醒的人哈，要做一个 awareness， 英文叫 awareness， 就是意识到自己在过什么样的日子的人，不要无知，可是要有智慧。我们的信仰带给我们生命的智慧哈，知道什么东西是最有意义、最有价值的，要把握时机，因为这个时机是险恶的。叫我们所有的基督徒不要做一个糊涂人，要去学习了解耶稣基督天主的旨意，怎么样引导我们度一个光明的、喜乐的、平安的、善良的、有爱心的生活嘛哈，所以不要醉酒，醉酒使人淫乱。那基督徒的生活中间很多的一个层次叫做充满圣灵，圣咏诗词，属神的歌曲互相唱和。我不晓得啊，诸位朋友啊，在你的生活当中有没有参加基督徒的聚会和天主教的礼仪的聚会？哦，唱圣歌的感觉哈。读圣咏的感觉，还有彼此属于唱一些属神的歌曲啊，哇，那个心灵的层次提升了，那绝对不是那个喝酒啊、愤怒啊、争吵啊、糊涂的状况嘛哈。人的生活活在心中赞美天主的状况，那我们心中只要有天主在，我们生命的方向光明啊、喜乐啊、平安啊、善良正直啊，这些特色都出来了，那像一个基督徒有智慧的一个样子哈。我们走到天主的旨意，寻找天主旨意，过一个有天主旨意的生活吗？今天读经义很特别哦，读经义同样跟那个酒有关系，智慧有关系。好像饮酒啊、愤怒啊这些带来生活的没有智慧，可是我们要学习成为一个好的基督徒，饮天主的食粮嘛哈，常常领受耶稣基督，参加天主教的礼仪、弥撒、圣祭，领耶稣基督到我们的心里面来，引他的血到我们心里面，让我们变成一个刚才讲说有智慧的人、善良的人。可是不要停留在那些虚妄的生活中间，或者是过一些纸醉金迷的、外表亮丽的但是非常虚伪的生活。这是今天的教训哈，我们平常的日子。那今天达藏勇讲更多了，谨守口舌啦，常常开放的态度、聆听的态度啊，好，常常能够照顾周围的人，所有的都是平常日常生活当中能够做些什么或者说些什么啊，日常生活当中怎么样做一个好的基督徒。好，谢谢大家。